在全世界是不是有一个氛围啊？就是好像在西方媒体的视角当中，只要有事儿就都是中国大陆的错。不，那主要是因为英语媒体的霸权。这样解读好像就不会有事儿了哈。像电动车卖的便宜，中国大陆的错。这样子生产过剩的倾销，全球通缩会有威胁，中国大陆的错。连那个中国大陆没有参与，躺在家里也中枪。这个是给大家看一个照片，这个是印度火箭。印度南部有一个泰米尔纳德邦有一个宣传广告，因为印度选在这边成立一个太空基地，所以这个邦呢就做了一个宣传广告。但仔细一看，后面的火箭上面居然有中国大陆的五星旗，还有中国航天的字样。印度啊，舆论爆炸，这广告变成了叛国滔天大罪。可是怎么会有人把大陆的国旗也绣在上面、啊？有一个解读啊，说是单纯就是找了一个图来 P 啦，但没有 P 好啦，把忘记把国旗 P 掉，但是能够 P， 但是能够忘记把这个五星旗给 P 掉，也太离谱啊！你就知道印度人做事情多随便这样。你认为这是？我问一下亮哥，这是随便之后一个意外状况，还是印度当中也是有斗争，也是有不同的原因？你要把莫迪的肖像放上去、欸。对，莫迪当然震怒啊。嗯，我不认为印度有很亲中国的地方省份啊，没有了，基本没有了、嗯。你就单纯意外，就是不可思议了，有这种天兵啊，对吧？不可思议之后啊，我给大家继续引申出来，这个有什么后续发展？当然包括了莫迪跟人民党在内，就痛批要惩罚这一个泰米尔纳德邦的执政联盟 DML， 你执政在当地执政，怎么会搞出这样的宣传广告？不过泰米尔纳德邦他们承认说，哎呀，确实图是不对的，但是呢，也有反驳。反驳怎么说呢？他说：“你们，我们现在印度有跟中国大陆宣布是敌国吗？你有宣布是敌国吗？啊，我这样子呢，碰上去也代表说，印度的航天技术跟世界发达国家已经是并驾齐驱了。”所以有大陆网友就说：“哦，这是在捧中国大陆的航天技术。”我跟你讲啊，这个世界上有两个国家，我早就跟你讲是超级会吹牛的啦。嗯，就是明明只有这个豪华经济舱的实力，啊，老是要坐头等舱啊，就是法国跟印度啦。法国跟印度，马克龙现在也说要出兵到乌克兰啊。嗯，就美国立刻打他巴掌。嗯，美国跟北约立刻否认。就是有这种国家啊，这对北京来讲真的躺着也中枪哈。然后当然在印度方面又掀起一番舆论，因为现在印度从登月之后啊，又要发展半导体，也从美国那边的支持之下呢，有很多厂要设，所以他们非常有自信心，说苹果手机它的占比率已经到了 13% 了。是，这是吹牛吗？这没有人相信，没有人相信啊，没有人相信。因为这个叫做泰米尔纳德邦引起我的注意啊，我就给大家特别说一下，这个邦啊，在印度的南部被称为是缩小版的中国大陆。嗯，20年前的郑州，你看这标题上面有写的 13% 的 iPhone 在印度组装，当中有3/4都是来自于这个南部的泰米尔纳德邦，而且说明年印度 iPhone 的产量要翻倍。印度的外长苏杰生也说，你不要看现在中国大陆强，印度终将会超越。嗯，所以现在印度，我是整个觉得他们这几年就是很有自信了。一在那个美国的印太，不是这几年啊，一直都很有自信，一直都这样。嗯，法国也是啊。嗯，哦，法国从戴高乐就开始吹牛，说他不要参加北约，他要组欧洲国防军啊。嗯，现在有吗？说要组啊。对啊。已经多少年了？超过40年了，连影子都没看到。中国大陆的经济下行，好，这让印度更觉得是他们有超越中国大陆，成为世界生产的工厂的可能。这亮哥你始终觉得印度是没有办法、没有机会的吗？有一些事实上是美国自己移过去的啦。嗯，因为美国自己在分散风险嘛，啊。可是除此之外，我们并没有看到指标性的公司是移到印度了，因为你讲指标性就是主要就是苹果嘛，嗯，啊，请问还有哪一家主要的指标性的制造业的，嗯，移到印度？半导体的制造业
有一些要在美方的资助之下在仓体设厂，就是比如说英特尔嘛，英特尔也要去印度啊，可是那也只占了一个非常小的比例啦。那印度到底晶片现在能不能做啊？我打一个严重的问号啊。原因，不就是做不出来啊？你知道日本吗？日本如果不是熊本去，我们还不知道日本的晶片制造力这么落后哎。日本现在只能够做40奈米的晶片。如果不是台积电去，而且台积电的第一个厂是做28奈米啊，那日本就已经非常高兴了。那再接下来要做16奈米第二厂。你就知道，你不要讲印度了，你讲日本就好了。你就知道为什么大家在讲晶片制造都只有讲美国、台湾、韩国，然后接下来就讲中国。没有人在讲日本。日本之前就是在设计方面是比较 OK。它有了，它有一些是过程的，比如化学原料，那个是有。可是晶片制造这个部分，它是非常落后的，40奈米。大陆都公认14奈米到甚至7奈米了。而且今年《金融时报》认为它会做出5奈米啊。是吧？所以美国就有一些国家会焦虑是有基础的啦，这个数据绝对不是造假。如果印度那么厉害，为什么从来没有看过有人说要把半导体的基地很严肃的评估要落在印度啊？但印度横竖还是上了月球的南极啊。我知道，可是那个叫做那是军事科技啦，那个不是民生的制造业啦。OK，那你也没听过台积电要去印度啊？如果这么厉害，怎么不去印度呢？不过印度大陆始终是把中国大陆设为头号的假想敌了哈。这个没有办法了，因为亚洲余量情节嘛。OK， 好，来另外日本也是啊。